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上的是数学第10单元的124页。那你现在可以先把数学课本打开来，我们在数学的课本124页的部分。好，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课文题目在讲的是，下表是台湾铁路的北回干线自强号列车的票价表，就是说他给你一个表格，让你知道说它这个搭火车去哪里的价格是多少。那么因为我们为了要让表格比较简单，所以有些重复的东西可能会省略掉。那它这个部分，这个表格，你觉得它省略掉的是什么？它省略掉的其实就是圆。那我先把另外一个先隐藏掉，不然会一直跑出来。这个先隐藏掉。这个表格先省略掉的就是圆。宜兰到罗东，这个是23元，23。罗东到苏澳新也是23元。那苏澳新到花莲是180元。如果这边全部都打上元，你会觉得表格很乱，所以这个地方它就把元全部省略掉，然后这边有跟你讲单位冒号元。所以记得在写答的时候，如果他问你的是票价，你要记得把答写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回来题目的部分。题目的第一题，它有第一个问题，就是宜兰到和平的票价是几元？好，首先呢，我们这个红色框框，等一下就是让你们去协助你们去寻找宜兰到和平的票价。所以首先我们让我们的框框跑到宜兰这个位置。好，那么我眼睛就要看在和平这里，对过来他们的交叉线。来，我先用画的方式哦，你才会知道我要的交叉线是什么。你们看这边一条，这边对啊，他们的交叉点会发生在这里，他们的交叉点发生在这里，所以他们的发生点交叉在这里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框框往下移到他们的交叉点。宜兰跟和平的交叉点，有看到了吗？宜兰下来，和平过来，他们交叉点是133，更正133，所以这边的答我们要写上答133元。请记得你的单位哦，你的单位不要忘记了，是133元。好了吗？好，如果没问题，接下来我们就一样要找了。新城到东澳，好，新城到东澳，那我一样，新城到东澳，我有2条路，反正我就是这2个方向的交叉点，我可以先找到我的东澳，我可以先找到我的东澳，往下找，眼睛对过来，新城，所以会拉到118，这是一个方式。你也可以先找到新城，然后慢慢对。这是新城到和平，这是新城到南澳，这个是新城到东澳。所以透过这样找到他们交叉点之后，你就会知道这个地方是133元，不，这边是118元。一样要记得写答118，记得单位，他把单位的元省略掉了，所以不要忘记了是118元。好，老师把它的字体大小先确定下来，然后我们把它换一个字体好了，这样会比较清楚一点。好，再来，往上推。这个图层我把它排列到最后，这样就可以看得到。好，再来，接下来题目是问罗东到哪一站的票价最贵？好，所以我要它既然题目从罗东出发，你把罗东记得圈起来，所以我们的表格上面也要找到罗东。好，罗东到哪一站的票价最贵？我的关键字在这里，最贵，帮我圈起来，贵多少元 ？OK， 所以这个地方你就会遇到2个答案，我有1跟2，所以你要记得答1，答1。答案1是什么？
答案1，然后来答案1哪个是最贵的？我们来往下看，罗东往下滑滑滑滑滑，最多钱的就是这里203，有看到了吗？那我一样对过来，才会知道说到哪一站，罗东到花莲站，所以我的答案第一个答案就是花莲。那第二个答案呢？他问你多少元？我们刚刚有圈起来了，有看到我圈起来了吗？这个地方圈起来了，所以是203元。记得依照顺序把它写完。第一个答案到哪一站票价最贵？到花莲站最贵，多少钱？203元。好，第4题，他问从花莲出发，好，那我把我的框框移到花莲，花莲出发最远150元，我带了另外一个条件来了，条件1在这里，花莲，条件2在这里，150元，所以我的票价不能超过150元。然后我另外一个就是最远，所以我要搭最远 ，OK？ 所以我的价钱一定要最接近，所以我们就开始啦，来吧，花莲到新城37元，到和平89元，到南澳137元，155元东澳可以吗？不行，为什么？对，嘣，超过了。155元超过我只有150元，所以我应该要退到哪一站？我只能买到哪一站？我只能买到南澳站，所以可以到哪一站呢？答南澳站。好，我把这个字体换成标楷体，因为澳这个字很多小朋友会容易写错，那你要注意不要写错字了，课本都给你了，你就不要再把它写错了。这呢就是要上125页，那125页刚刚讲的是前面那一页讲的是北回，那现在到南回的干线，那南回干线它的表格反而是反过来咯，那因为它是绕着另外一个方向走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我们台湾的铁道图，刚刚讲的北回归线在这边，它是从花莲到宜兰这个地方，这条红色线，你有看到红色线吗？这条红色线是北回归线，北回铁路，对不起，北回铁路。那这边的话是南回铁路，这是我们现在课本的125页讲的南回铁路，它从屏东开始，然后到台东这边结束，可以吗？有看到吗？屏东、台东。好，所以我们回来我们的课本，南回干线的自强号。那我们刚刚的上一节课有讲，上一堂就是上一题有讲到说那个北回的部分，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有印象吗？北回，所以它是从宜兰出发到花莲 ，OK， 一站一站下来，然后所以它从这个地方是它的起始点，然后一站一站下来，第1站、第2站、第3站、第4站、第5站、第6站、第7站。好，从花莲的话就是往这边看，它的往花莲往北走，花莲往北走，新城、和平、南澳、东澳、苏澳、新罗东，然后到宜兰。那么我们这一题就会变成反过来啦，你看屏东，再来就会是屏东，再来就会是潮州、枋寮、大武、太麻里、知本、台东。那从台东往南走，就会是往南走，台东往南走，你看哦，从台东往南走，所以就会分别是知本、太麻里、大武、枋寮、潮州、屏东 ，OK， 好，那么我们来练习一下，老师现在移一下框框，我移到这里好了，来，你告诉我，票价170元是哪里到哪里？枋寮到太麻里，你也可以说太麻里到枋寮，因为都是同一个距离 ，OK， 好，那么我们就开始我们这一题的讲解咯。来，第一题问我们潮州到知本需要多少钱？所以我们要先找到我们的潮州。好，潮州到知本，所以我要找到我知本的那条线。那老师开始移动咯。这边对过来是枋寮，还没到知本，
这边对过来，大武站到了，还不是我要的。太麻里到了，但不是我要的。知本站到咯，各位旅客，好停。所以在这里，所以多少钱呢？254元，254元。好，第二题，他问啦，太麻里，好，先从太麻里出发。太麻里到屏东的票价，我这边不会到屏东，我要往北走还是往南走？我要往南走。我这边找不到我的太麻里，我找不到我的屏东，所以我要往北走，可以吗？我要往南走，对不起，我要往南，往上是往南的意思，往南走，所以往南走，你看到往南走到了大武，还没，到了枋寮还没，到了潮州还没，我到了屏东了耶，我到了屏东站咯，所以我的价格是262元。好，这边的话，其实我们可以再加上一个举例，一个补充啦。你可以把图这边画一个箭号，这个符号就是由下往上，这个地方就是往南的意思，往南走。当它这样的时候，就是往南开过去。那往这个方向，就屏东来讲，它往这个方向的时候，这边老师换一下颜色。屏东往这个方向，屏东往这个方向走的时候是往北。OK， 这边是往北。你可以先把这个笔记写上去，如果在等时间，你可以先按暂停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可以回到我们上一题来，大家整理，再重新整理一下。我把它关掉，上一题。所以你看哦，这个地方宜兰跟花莲，所以当宜兰往这边往下看的时候，这边说起来，宜兰往下看的时候，宜兰这样往下，就是往南的意思。往南边走，往南边走，依序宜兰往南边走的站，你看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宜兰往南边走，就会依序有这些站出来。好，所以这边是往南。那同样的，如果从花莲往这边走呢，就是往北。这个方向是往北，这个方向是往北，所以你看啊，东澳跟苏澳新，所以东澳再往北就会到苏澳新，所以最北边是哪里？最北边这一段这个北回干线的这一段最北边的那个站是宜兰，最南边的那个站就是花莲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先停，再回来我们课本的另外就是刚刚我们写的这一题，可以吗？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边是往北。好，所以我再来一次哦，我今天从太麻里出发到屏东，太麻里，我往这边都是太麻里在中间，它到屏东，所以它其实是往南走的。所以当它往南走到屏东，往南到屏东，好，所以就会是这个位置，屏东交叉线，然后262元 ，OK 吗？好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另外一题答到了，来吧。这边第3题就是问你了，223元买一张车票，它有个关键词哦，一张车票，OK， 所以我那张车票我就要看223元在哪里。我们开始滑啦，223元，有看到了吗？在这里，所以它是从台东对过来到枋寮。那老师这边希望你用双箭号，因为其实不管是过去还是过来，他们的票价都是223元，所以这个也可以请把它写上去。好，你完成的同学可以准备第4题了。那还没有完成的同学，你可以先按暂停，把笔记先写完。好，那我们到第4题咯。第4题，从屏东到枋寮，再从枋寮到大武的票价总和和屏东直接到大武的票价是不是一样？
这个部分你帮我把它两段先分出来，从屏东到枋寮，再从枋寮到大武的票价总和，这边帮我画一个括号，再来屏东直接到大武的票价画底线。那我们来查表，屏东到枋寮，我一样从屏东出发，来吧，屏东站开始，潮州站，枋寮站到咯，枋寮站到了，停。所以这边帮我写上91，它是91元。好，可是记得哦，我枋寮站我就出站咯，我没有继续哦，所以我重新从枋寮站进来，等一下哈，我从枋寮直接进来 ，OK， 我从枋寮站进来。所以从枋寮站再到大武站，大武站到了，好，大武站多少钱？99元，所以写上去。所以这两段的总和叫分段，所以老师写上91加99等于190元。OK， 好，那我有出站，这个叫分段。可是如果我没有出站，就叫做直达。那我们现在开始从屏东直达到大武开始。屏东站、潮州站，再来我移动到哪里？枋寮，接着我来到哪里？我来到大武站，好停。所以这时候你会看到什么？大武站的票价是不是出来了？191。所以这两个站在一起，请问一下是不是一样？不一样。OK， 好，那么本来就是直达，它有它的价格，分段有分它的价格。可是你要有这题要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分段。既然是分段，你要记得出火车站，从它这边再重新去计算。你绝对不要想说，哦，今天屏东好，我今天搭到枋寮，我再接着搭到大武，不对哦，这叫直达车。如果是分段的，你会记得你要出火车站。出了火车站再进去，重新再出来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今天课就先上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